感染 influenza 之后反复咳嗽怎么办？最近我身边真的很多人在感染 influenza， 有些人虽然已经病好了，再加上天气开始转凉，一直都在下雨咳嗽又再来还咳得很够力，我都会介绍他煮这个水：半个白萝卜，1个雪梨，2片生姜，3颗红枣。萝卜和雪梨不要去皮，切块加水煮15分钟左右，最后再加点黄冰糖，可以润肺止咳、清热生津，赶紧去试试吧。